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丁。今天做的是这一只派迪。本来听说是那个英雄旗下的品牌还是系列，就不确定。那这个笔的话，就是直接在淘宝上面搞的，然后就是哇，有点小众这个。然后特点也是一样，就是一个一体尖，但是。我不知道跟另外一个视频做那个夺目鸟是不是差不多，这个就不知道。但这个笔的话，就是它的笔帽相当重哎，那还是一样，我先给你们看一下那个尺寸吧。好，那还是一样，小支的笔跟小支的笔会比较好一点，然后就。好，差不多这样子。那看到这个笔本身来讲也是一体件，应该算是比较大，但这一个的话上面，因为这个是库存笔，它也不是一个现场笔，上面有一些小白黑点，然后一些白白的，这些白的不知道能不能看到，对啊，一颗小白的，那这些的话就没办法避免，这个我觉得也是一个很常见的情况，毕竟保存到这么久嘛，也不一定是那个怎么讲，就很难保证说品相还那么好。倒是那个笔尖的话也是一样，就是这里是有一个插把的嘛，本身插把的，然后有一个钉，所以这里看到有个小钉。笔的话也是一样，就是这种挤压式的吸墨器，那这个有点有时候有点割手，所以这类吸墨器个人来讲不是特别喜欢。笔的话其实这个不重，倒是这个的重量已经超过这部分就右手这边这部分的一个重量，就整支笔的重量。但我不懂为什么这个笔帽这么重，这个叫搞得不是很清楚。里面的话刻了一下嘛，派迪，然后什么四季了，看到一行字。笔尖上面也是没有去说这个笔是什么尖。这个纹的话我不知道是不是很难做，在钢笔里面来讲，如果不是很难做的话，为什么不做深一点，感觉深一点会比较像那个拉米的 logo 那一支笔，就是它有那个往内弯的凹槽嘛，如果坐在这里其实应该挺好看的，我觉得，而且也有点实用性，看起来也整根笔看起来应该也会精致很多。当然这个摸起来是本身抛光还是电镀就不确定了，就是因为本身金属的话，这个肯定是金属的嘛，然后就不会是塑料嘛，因为塑料应该作为了笔尖了，然后就所以不知道是金属应该也可以电镀了，我不太确定，但塑料肯定可以电镀了，金属是抛光，所以我不知道是不是同一个工艺。好，那大概是这样子，整支笔的话也是偏小的一支笔，然后毕竟是老笔嘛，因为七八十年代感觉人的身形等等来讲的话，它比较流行还是比较细长，相对来讲比较小，现代人感觉都比较怎么样，现代人感觉物质生活比较丰富嘛，那吃的什么等等也比较多，所以体型来讲相对来讲也会丰满一点，不知道这么讲对不对啊，希望不要得罪人啊。然后这样子还是一样，我们去那个上一下墨，那轻轻上一下就可以了。那这个笔的话，上墨的问题，有时候上墨觉得有点别扭，或者叫做不是很好上，我觉得有点。然后再下来的话，还是一样的一个试写阶段也是很简单的，也是一样拿一支圆珠笔来对比了。我觉得，因为最后觉得以之前做的那些，总觉得说很难对比，因为每一支笔它都有一个状况在。那现在的话就对圆珠笔的话，那就保证一模一样，那就可以一支笔跟也就是标准的粗细来对比，然后那就很清楚说这支笔到底多粗。好，那一个就看一下这个名字是什么，好像没英文呢，没英文我就不写了吧，我就当做它是 FF 尖吧。好，写好了。那这一支笔的话，就是
老的那个国产笔的话，就是那个写感写起来总感觉怎么讲呢？就是滑，但是有点阻尼感，但是又没有那个乐道切黄油的那种滑的感觉，就感觉有点小别扭。但是写的话，就感觉这个。感觉要出风还是可以的，我觉得如果真的就是这样子慢慢写的话，我觉得还是没什么大问题的。但是你说写的稍微笔画多一点的话，就这样子的话，那就没办法写这么快，肯定还是要慢慢写。另外的话就是它出墨来讲也是很节制，你看一下这边，能看到就是从浅变到深有点，这个不知道是不是我墨水的问题了，还是。这个，但是而且那个，我刚刚第一笔的话有点飞白，但是后面一直在写，你看好像没有问题，可能刚刚一开始出墨没有太顺，但是它这个出墨相当就是比另外做那只夺目鸟还是啄木鸟，哎，再说，写起来的话怎么讲呢？就是一开始你看很黑，然后慢慢变粗，来再来一遍，然后就看到开始又。浅又粗，好像是一波波的那个墨水，它不是出水来讲不算是特别顺，但是用肯定没问题了。但是而且如果是玩彩色墨水，那像这类比那肯定是更好一个效果嘛。对啊，好，那就整个评测就到这里了。那个有什么问题，那一个或者有什么要知道的，麻烦帮我指导一下。好的，今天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